我讲，掠鱼咱只爱提起做人啊！我讲，做人爱提家己啊！有年，阮对吹狗来，乌天色暗，我就家己讲，人无事，有物件咪从头来过咯，让人花尊重啊！后底在水，死一处，有人怨天怨地，我就袂爱水桶，在水狂准啊！这次赚到几个钱，袂遮准啊！后来落一辈水灾，唉，这天真是啊！不过无事诶，做了几十年人。咩风雨无见过啊！去了老，惊就惊世界哦，唔掠鱼哦，做物件都无所谓啊。香港地找唔找到食，都爱提家己啊。